我们俩一起跟大家道歉说，对我们犯法了，这样。好好，等一下我就说我们错了，对，要做。谢谢我这样，一个很屌的，就是群众很爱，但很他妈的很瞎的，就是我们俩一起跟大家道歉说，对我们犯法了，这样。好好，等一下我就说我们错了，对，要做好自己。好了，不好意思，不好的示范，我们会要做更好的示范给大家看。Come to me 的，对，我们会越来越好。对不起大家，对不起。对，你要真的好好的做自己啊。其实我觉得我知道。对了，而且你之后拍多点有的没的，你开了这个，我觉得这个 live 的平台好玩哦。对，你知道我刚刚看你一整天，我觉得最屌的是什么？我觉得最屌的，很久以前很多人很妒忌你，因为刚好那个什么，你第一部戏之后不是很爆红嘛？然后，但我刚刚听到一个有新的妒忌的方向了，就是你可以做自己。你知道有多少人不能做自己吗？你比我更能做你自己，所以 Happy birthday, my little bro. Yeah, love you, bro. Love you too. Love you too, bro. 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你可以，你可以叫多几个朋友上来，不要那么干，只有我们2个嘛。4个人，我第一最近还好吗？你是我邻居，你知道吗？你就在我隔壁，我叫大声一点，你都听得到了。虽然应该是你那边会比较叫的多一点，我这边没声音。什么啊？你不爱叫什么意思 ？OK， 你为什么有 Bitcoin Eyes？ Why get the Bitcoin Laser Eyes？ 哈？你的比特币你就要收？好的。I'm good. 我跟你喝一杯，Yo, cheers, man. 凯，你睡着啊？Nah, man. 现在不是睡播时间 ，OK？ 我拍东西拍到一半，就跟你说生日快乐。起来了。Hello. Hello. Wait, are you drunk? 你是听不到还是 ？Are you serious? Is he out? Jessica. 好，差不多了。今天这样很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生日快乐，生日快乐。